睡觉经常打呼噜的人一定要注意了。打呼噜是因为呼吸道变窄，使你的睡眠呼吸反复的暂停，造成大脑血液迅速诱发各种心脑血管疾病。现在教你一个改善打呼噜的老方子，双击屏幕保存起来。准备酸枣仁、甘草、桑葚、莲子、茯苓、扶手各3克，用开水冲泡5分钟，每日睡前2小时喝1杯，2周后让你从此告别打呼噜。关注我，用中医的方法帮你调理身体。